我的天哪！这只大鸟把一只鸽子给活生生吞了。这么霸气的吃法，简直就是鸟中大胃王。被吃掉的鸽子扑腾几下后，最终也没能逃出大嘴巴。只见它扭动着长脖子，鸽子就这么整个吞下去了。它就是鹈鹕，全世界范围均有分布的一种游禽，主要以鱼类为食。为什么它啥都想吃呢？水里的这只鹈鹕肚子饿了，它想吃鸭子。我的可吞。各种大口吞，你一定以为鹈鹕是个凶残的大吃货。其实啊，鹈鹕用嘴巴吃东西，有时候可不是它饿了，而是出于好奇，想看看这东西嘴巴到底能不能装下。毕竟不是谁都有这个超大超好玩的喉囊的。现在你知道了吧？原来鹈鹕是个用嘴巴探索世界的好奇宝宝呀，不会咬人的。所以你敢不敢伸手给动物园里的鹈鹕尝一尝呀？点击我的头像，更多精彩视频。